baby 产后闲不住了。这部近日电视剧《簪中录》中，女一正式确认 Angelababy， 这是 baby 生产后首次演的电视剧。说实话，这几年 baby 接拍的好几部戏口碑一直都不怎么好，被吐槽的点也同样是 baby 的演技。虽然去年主演的《寻龙诀》还一度斩获了百花奖，但是演技依然不能获得观众认可。同样根据小说改编的《簪中录》，小编觉得 baby 也真是够敬业的呀。不知道作为《簪中录》的原著粉来说，内心要受到多大的暴击点，只能期待 baby 演技能有所提高。